阮经天，他在里面饰演的和尚，事实上他是喜欢智龙的，你们有看出来吗？天空有演蒙甲，你知道吗？蒙甲里面还有某几段蛮经典，他那个有一张海报里面有春风，然后就是他站在那边这样，是丘娜的烤鸡腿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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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和尚，你不能这样，你这样你怎么跟我堂哥交代？哎，等一下，我想了，看一下，我那时候好像有缺牙。你再回放一下，回放一下。嗨呀，你有缺牙？跟人家拍什么电影？你看一下，你看，啊，停停停，有没有缺牙？嗨呀，你有缺牙？我来。哎呦，我看那个眉毛多有戏，那个眉毛。先看一下，看一下这个太冲击的画面。哦，我想到那场戏，我觉得真的很。因为我们今天有准备三秒胶。你说哪位？没有，这个我们是在年道具用的啦，就是年道具用的啦。让我来吗？可以啊，经纪人，赶快演。你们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吗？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出来的一个，算是一个小小的隐形的梗。就是阮经天，他在里面饰演的和尚，事实上他是喜欢智龙的，你没有看出来吗？不是你自己觉得吗？没有，是真的，剧本是这样子写的。真的假的？他演的也是这样子。真的假的？他是所以大家没有去 get 到，有一些兄弟，有一些黑道，那他当然也是会有他的自由啊，但是他碍于一种，譬如说我是兄弟，我就不能够承认说其实我对你有感觉。他是有在讲这个东西，因为他这个是真人真事改编的。和尚这个角色他是喜欢智龙的，很多段你们可以去观察，小天他的眼神是很棒的，他眼睛很有戏，就洗温泉的地方他那个眼神是有爱的，不是友情，是爱情哦。而且他会吃醋，譬如说智龙跟谁比较好，他就会吃醋，他是有演出来的，只是大家没有去 get， 因为大家就是把重点都 focus 在兄弟之间啊，义气啊，然后打斗啊，很男人的东西，但这些细腻的东西，我觉得大家可以再重新去看一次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小天那时候真的很棒，他演技真的是很细腻啦，我觉得很棒。蒙甲里面还有某几段蛮经典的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因为春风也有演，春风有演蒙甲，你知道吗？春风有演、喔？有啊，春风有演啊，打群架那边，春风就这样，平头然后这样，是假的，很年轻啊，真的，你可以看看春风啊，春风。他那个有一张海报里面有春风，然后就是他站在那边这样。我还没办法处理。你没办法处理，你要处理什么？我已经处理完了。